听阮阿爸天父，感谢你丰富的恩典，引带阮到你的殿堂来敬拜你，保守看顾阮正当工，伫你恩典内顶摆上，因带众兄弟姊妹陆续到你的面头前，荣光你的名，愿你伫规个礼拜内面做主做王，愿荣光归入你完全的名，奉最后所的名祈祷。阿门。各位兄弟，大家平安，真欢喜，咱要斗阵来敬拜上帝。咱特别开始敬拜以前，咱先来传个信息，请咱先开信息492首，信息492首。咱即首咧，咧礼拜的时阵，咱唱2摆，一摆咧照咱正常的速度。第2摆呢，这是上帝降临伫伊的圣殿，咱的心就爱恬静。所以，请咱唱第2摆时较慢一点点啊，互咱的心沉淀吼，安静伫上帝的面前，就要专心来敬拜上帝。第1摆照速度来，第2摆较慢一点点，咱用恭敬的心来吟这条诗歌。第1摆搁第2摆，来，上帝降临你的圣殿，上帝降临你的圣殿，上帝充满你的良心，地充满你的良心的民情，有良心。心来唱，来较慢一点嘛。上帝降临伫伊的心，上帝降临伫伊的心，地充满你的良情。咱用咱的心想象，咱咧敬拜上帝心的时，心的恬静。要专心专意来敬拜伊，要恬静，要恭敬，伫上帝的面前，伊面前。咱较停礼拜时，第1摆接速度，第2摆就像即马安尼用恭敬的心，要敬拜上帝的心意，来唱这首诗歌。好，请咱先开信息462首，信息462首，上帝所赐活命的话，咱唱较活泼一点嘛。敬拜上帝。
人对我讲，咱来去耶和华的厝，我就欢喜。愿恁社内平安，愿恁的宫内安乐。因为耶和华咱的上帝厝的缘故，我要替恁求福气。圣诗第492首，上帝降临伫的圣殿。圣诗492首，上帝降临伫伊的圣殿。会众请起立。请议员徛伫同齐用使徒圣经做信仰告白，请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囝，咱的主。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丢比拉多殿内受苦，第4日死埋葬轮毂。第3日对死人中复活，上天，担坐伫全能的爸上帝大名，伊要对亚伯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神，共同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，罪赦免，肉体复活，永远的活命。阿们。请坐。交读启应文第37篇，伫成圣诗后壁面56面。启应文第37篇，我来启恁来。无得挂入你的性命要食啥物，啉啥物。恁的性命减无较大伫美良。试看天中的飞鸟。恁的天父也咧饲伊。恁什么人会用看路，互性命搁长一刻久？刺像山里的百合花，怎又大蕊大丛？若是我甲恁讲，当所罗门记行恶的时，当山里的草行入伫地，名里泡伫火炉，上帝互伊亲家呢？所以无得挂如讲，我毋要食啥物，要
要领什么，要穿什么。多多大声求伊的国甲伊的义。所以无得着为明仔看路。一声讲，伊一个艰苦，而即日到夜。请同心压头来祈祷。听阮的阿爸爸上帝，感谢你过去一礼拜看顾甲保守，这是阮用欢喜、谦卑、甲敬畏心来到主的宝座前。伫圣会中，我要用圣灵甲诚实做伙来敬拜、阿罗上帝。阮透过主耶稣基督钉伫十字架顶的救恩，洗除阮的罪，得到清气，甲上帝和好，享受甲主同在平安甲喜乐。主啊，你是阮的源台，阮的避难所，阮患难中随时的帮赞。求主帮助阮回想过去一礼拜的生活，将有照着主所欢喜的性命来活，将有荣耀上帝，甲互别人透过阮的所做得到利益甲祝福。主啊，阮嘴所讲的一切话，手所做一切事，若是有得罪上帝，求主光照阮，赦免阮。互阮透过主耶稣基督的保护，搁一摆得到清气。主啊，现今的国家社会拢真混乱，阮活伫即个冤巧悖逆的世代，受到世俗的价值观影响，生活的挑战、试探甲试炼也真济。求主赐予阮智慧来得胜，求主帮助阮，无论拄着啥物困难、破病。也是心内的艰苦，主你的话语诚做阮的宝贝，阮的产业，阮一切喜乐的源头。求主帮助阮，当阮亲像羊仔行袂落的时，你亲自来找阮，转来主的身边，阮继续接受上帝带领，引带阮头前人生的路。亲爱的主，求主帮助阮，光照阮，互阮搁一摆将家己。诚做活者，献互你的时，恳求你进入阮的心，掌管阮的性命。透过今仔日淡薄书的教示，互阮搁较认捌上帝，知影上帝救恩，享受甲主的同在。当阮学习主的话语的时，用纯洁的心来学乐你，独独因为上帝得到欢喜甲满足。主啊，阮将今日聚会诚实恭敬交托伫主的手中，恳求圣神运行伫当中，甲阮同在。阮的恳求祈祷是奉耶稣基督圣名来求，阿免。阿罗，请你拯救我，请圣歌队。
我的上帝，请你拯救我。我的心艰苦，你拢知，请你用你的话拯救我。圣经。今日圣经记载伫提摩太后书第3章第15节到第7节，请大家来看周报的后面，请听我来读。提摩太后书第3章第15节到17节，也知你对细汉已经捌这个信册，就是会互你有智慧。对信基督耶稣来得到救的，既然互上帝灭世的经，也有利益伫教士、伫道职，互人归正，引带人学义理，互服侍上帝的人练达，便便来行拢总的好事。圣经读到遮，正道圣经中的上帝，时间交互陈牧师。兄弟大家平安。感谢上帝，互我今仔日通到教会，甲各位分享上帝的话。今仔日是北区大专事工纪念日，我代表台北大专学生中心来遮，甲各位请安。感谢大家人对大专事工的支持甲奉献。大专中心对伫七星中会甲台北中会做伙来关心。团队内面差不多有6位同工，因照顾差不多35间的大学，设立77个团契据点。伫因稳定聚会有差不多180个人，因甲有即个校牧师的即个学校合作，嘛照顾到400个囡仔。愿咱做伙关心大专的事工。伫即马咱常常讲囡仔愈来愈少的时代。青年对伫咱来讲是非常重要的，真侪青年离开教会，却伫咧学校内面会当互咱找到。愿主祝福咱大专的事工，咱做伙来祈祷。听阮阿爸天父，你是阮的主，你去做阮的性命，互阮对伫你的话讲的、听的，拢真实明白。奉主耶稣的名祈祷，阿门。相信大家人拢知影，读圣经最重要。毋过毋知影，大家人是毋是上少甲圣经从头到尾读一遍？真侪人生命拢有一个时期，迄就是有一个意愿，讲好，我决定为今仔日开始，我要开始读圣经，为创世纪开始，甲圣经好好读一遍。常常拢是伫咧过了年的时阵，新年新希望。后来开始要读的时阵，从创世纪开始，入到埃及地，就无法度出埃及啊！有人无简单，出埃及以后，出埃及入到迦南，未到迦南地进前的旷野，米色伫遐，伫旷野内面。一堆人踮遐分争，这个故事阁趣味看。毋过你若看利未记，内底做侪规条的，看到困去。民数记内面算人名，算的，嘛毋知算偌济，算到困去。然后常常讲，你若有失眠的，你基本上利未记甲民数记最好看，看了保证你安眠。所以常常咱会发现到，讲要读圣经读的。读到伫梦内面，甲上帝查斗阵较简单啊。这个时阵，就有人会问讲：牧师，我若讲一时半刻无法度甲圣经读了，安尼圣经上无有啥物所在是非常重要，我爱先读的所在无？还是讲我为倒位读较简单？有人就讲你若是圣经无识，无你对新约开始，新约较少嘛。
有人就讲，若要新约开始，咱一开始福音书，马太、马可、路加、约翰，是倒一个福音书较适合着初信的人来读？最先咧，咱要读圣经，就是爱做一个重点，看什么所在，我先读，会当了解，是有一种方法，会当互咱足紧的，像咧即马做时行的懒人包。就是看了以后，我就知影圣经咧讲啥物，所以足简单讲圣经就是咧写这啦。毋过，咱嘛知影，做圣经无遐尼简单呢。只是咱就是基督徒啊，讲若是对圣经无熟，听起来嘛怪怪。安尼保罗对着咱的提醒是啥物咧？今仔日谈到书会，甲咱读经文伫提摩太后书第3章。头前保罗对着提摩太牧会，伊有真侪建议。伊提到迄个时代因所面对的困境，伊对着提摩太安尼讲：，伊讲迄个时阵人会自私、贪财、夸口、骄傲、诽谤、忤逆父母、忘恩背义、无圣洁、无亲情、残忍、中伤、分裂、凶暴。怨恨好，奸诡烂三罪，自高自大，爱享乐，赢过请上帝，敬虔的外貌，却无敬虔的实质。简单的话，安尼来讲，保罗对着提摩太提醒，因伫迄个时代，因所面对的困境是啥物？就是真侪人，伊拢有管伫家己的需要，做啥物代志？伊判断的方法最简单，就是迄有价值无，迄会当趁钱无。真侪人掠做家己做大，定定爱讲话甲人宣，无尊敬家己的父母，占人的便宜，心内定定去接触误会拉散的事，人甲人的关系生疏，扣分爱讲闲话，无法度约束家己。真简单生气，甚至对着纯心善良的人，感觉这个人足戆的。因无中心思想，只为着个人的利益做代志，贪图享乐，无看重上帝。真侪伫教会内面的人，甚至看起来足敬虔的，只是想要伫别人面头前表现家己，伊毋是真正对上帝有迄个疼。毋知影逐个人对着保罗安尼的描述，你有啥物感觉无？上少咱通了解，咱定定无讲伫教会内面啦，你伫迄社会，你人甲人的互动，伫社群网络顶悬的现象，你通注意到呢？即个现象毋只是伫保罗迄个时代，到伫今仔日，我相信你嘛真有感触，敢毋是？咱一定常常听过一句话讲：做这有啥物路用？通趁钱无？伫过去，咱看到华人出代志，一堆人走去遐，就有人咧问即个问题，讲遐人是食饱伤用，走去遐是当趁钱无？咱嘛可能听过有人伫网络顶悬，只是讲一个家己的分享，就叫人宣，甚至有人挡袂牢。安尼结束了家己的生命。咱通讲，甚至当咱咧讲少子化，照顾父母真做真侪人的负担。真侪人伊通面对的是，伊一定爱较自私一寡，因为伊若无较自私一寡，伊可能活拢活不落去。常常我甲人分享，足侪年前有一台车，伊是7人座，迄台车的广告。对伫迄个时阵是足温馨的，毋过我看起来足惊吓。一个囡仔伊足欢喜讲，伫我的车顶有阮爸爸妈妈、阿公阿嬷、外公外婆，看起来足幸福的。我讲无，这是鬼片，因为即个囡仔大汉，伊爱照顾爸爸妈妈、阿公阿嬷、外公外婆6个人。后来迄个广告就无啊。你会发现到即个新的世代。足侪大人咧照顾一个囡仔，看起来足好诶，却即个囡仔大汉，伊爱照顾足侪大人，对伊诶压力真大。
保罗对提摩太讲：你自细汉就明白上帝的话，学习圣经的教导，这个教导会当互你确认耶稣是基督，并且面对生命困境有智慧。这圣经是上帝所启示，对伫提醒人、管教人、引带人行正直的道路、学习良善，拢有帮助。叫咱遮因为上帝美好旨意所创造的人，通甲上帝同工，做伙经历上帝创造这个世界的美好。提摩太伊咧读的圣经，无新约福音书。安尼保罗是咧讲什么？为什么保罗咧提醒提摩太讲，当咱面对生命困境的时阵，上帝通透过圣经来引带教导咱，互咱的生命被起造，甚至通甲上帝同工的。真侪人细汉开始就知影读圣经最重要。却对伫咱的生活内面，咱若讲咱要来读圣经，就发现到迄做成的是真有时间的人咧做的代志。讲读圣经，就讲迄个退休的人有时间做，迄个牧师传道人有时间做，迄就是真正是真有时间的人较当做。我规工做无用的，爱工课，爱创啥，咱通发现到。出生的会当读圣经的人，真正是时间伤济，因为家己的生活都缀到无法度喘气啊，是命读。毋过真侪人伫面对生命困境的时，伊阁不得不承认，伊伫咧祈祷的过程中间是上帝的话走出来，对伫伊阁较理解对伫上帝的带领，因此。互伊通对着上帝明白要安怎行，伊的生命得到光照。所以咱通看到，圣经定定真做咱通甲上帝连接上重要的这个通道。咱嘛通了解，咱若是对上帝的话完全无了解，咱其实对着上帝的关系，就真正差伤多啊。事实上，咱若搁进一步来看，圣经是记录上帝甲正人互动的见证。伊记录着什么？人对无知、救赎、偏离上帝的话、重新回头、跟对上帝的过程。简单来讲，咱即马假设一个人的一个信仰的历程吧。所可能毋是逐个人拢相共款，总是。小等我咧分享的这个历程，可能有一部分甲你生命的处境有淡薄仔共。咱先来看，一开始一个基督徒为什么会真正认为家己认捌上帝呢？真侪人拢是因为对着伊生命的困境、被捆绑的情景，伊可能无法度透一口气，毋管是伫关系、伫工课、伫金钱。伊受到毋管是毒品，还是无好的关系捆绑，伊的生命非常的痛苦。这个时阵，可能有人甲伊介绍，可能是伊厝内的人时时为伊祈祷，总是伊有迄个机会，通接触到信仰，认捌对伫上帝的救赎。当迄个时阵，伊去互上帝手摸着的时阵，伊有一个足深的感觉。迄个上帝是我救主的时刻，随逼着咱通常常看到初信主的人非常有热情，敢毋是？出生的伊一世人拢要伫上帝话顶悬起造，伊要伫上帝殿内面荣光学乐上帝，敢毋是？毋过慢慢当人因为上帝的恩典脱离了本来的困境，也是困难。发现迄个无受到生活捆绑，其实生活更较无简单。为什么？因为被限制的时阵，伊本来照的本来生活的款式
安尼生活就好啊。但是当咱认捌上帝的恩典，跳出迄个捆绑，发现到咱就要学习新的生活的款式，咱就要真正更较认捌上帝，甚至凭信心跟对上帝来行头前的路。哇，这无啥简单呢。本来有一个已经习惯的款式，总是迄个习惯，互家己真无快活，互咱通来找着上帝。却上帝带着咱有真正的自由甲透放，咱发现着，毋是到这尔，咱是爱学习对伫上帝引带咱新的生命的款式。咱通发现着，上帝做成的无亲像咱拄相信伊的时阵，遐尼简单听咱祈祷。真侪人感觉家己祈祷足久的，做成咧在对空气讲话。这个时阵，伊就会回头去找一寡偏方，想要看用这个方法来帮助伊较紧得到祝福无。常常有人讲，初信者的人祈祷是大有气力的，找无停车位，找初信者祈祷就对啊，马上就找着。总是信用愈久，发现祈祷愈无效，要安怎？这个时阵，就有人开始参加一寡特会，这个活动毋是无好呢。毋过你参加的时阵，你会做成咧食毒共款。一开始你参加，你有一个感动无？就是哇对，上帝啊！我这个时阵感觉我离你足近呢。迄个感动有时会当长到1个月呢。所以常常咱有机会看到一寡囡仔去参加暑假一寡营会，哇！等来你会发现到伊的信仰足有热情的，上少1-2个月。后来发现到这种活动参加济了以后，迄个热情可能剩1礼拜，剩3天，剩1天，剩伫迄个当时有热情一离开，忽然间感觉就安尼尔嘛。咱通看到真侪人要去超找迄个属灵的权威，因为感觉家己足歹按算上帝的心意。那军队这个属灵的权威做成的较简单一寡，毋过对伫一寡足重大人生的事件内面，看到讲惨啊！我感觉这个我足尊重的，迄个我嘛足尊重的，却因伫信仰的立场无共款，哇！迄个纷争非常的大，大到真侪教会因为安尼分裂。咱通看到，甚至有一寡属灵的前辈，因伫信仰的道路一跋倒，互真侪兄弟姊妹感觉信仰无啥物通可靠的。奇怪呢，明明做毋着代志的是人，却咱常常怪的是上帝。真侪兄弟姊妹入到一个被破碎、毋知要为倒位行的困境，直到有人意识到，无啦，上帝无离开咱，上帝的心意一直拢记载伫圣经内面。只要咱愿意回头重新来敲找伊，咱通明白。对着简短的描述，咱通看到人被救赎，离到亲像旷野时期找无路。然后想要伫上帝以外去敲找方法来追求上帝，追求权威，生命被破碎，上尾啊，搁转到上帝的话。毋知影兄弟姊妹，当我安尼讲了，你有注意到无？旧约圣经当你掀开来看的时阵，这就是咱咧看旧约圣经伊的排列。对着创世纪，咱通来看，伊是毋是甲咱讲？咱是被造的，咱被造充满了上帝的智慧甲规划。内面上帝对伊所有这的创造，拢是充满肯定甲认同。慢慢啊，伊爱咱继续回应伊的心意，好好啊管理世界。毋过咱看见人因为家己眼目的情欲、腹肚的需要，无细腻啊。就将家己的眼光对上帝偏离。人犯罪为的是要满足家己，毋是为着要起造互这个世界更较好。人离开上帝是为着家己，人陷入靠这的需求、
控制的处境。咱看到以色列人为什么去埃及地？因为伫因所伫的迄个所在无物件通食，因到埃及地有好的生活。到伫遮无太大的问题啊。总是当因到埃及地，因惯是伫埃及地参与伫迄个所在的妇女，因嘛捌着迄个所在的生命，甚至因开始惯是安尼的生活款式，因着被埃及人奴役啊。咱通看到出埃及记咧记录啥物？是记录着上帝愿意出手，将人伫迄个被压迫的混乱内面救出来。以色列人记录代表的就是人类的群体命难军队上帝的路。所以咱通看到，对伫出埃及记，上帝用超过人通想象的方法，把人救出来。只是当人被救出来，迄个造成被捆绑的困境的时阵，人发现着什么？当这个人被埃及救出来以后，因一开始学了上帝，过无偌久，因就安怎？因就开始埋怨上帝啊！敢毋是？因为上帝无照着因的想象，用上有效率的方法，互因啥物拢无欠缺。咱通看到，当上帝无法度真做人的神灯精灵，万应讲。人只通伫旷野内面一直找，却找无路。出埃及记内底上经典的一个记录，就是因这个12个支派派出因上内面有权柄的族长，做这个先锋去迦南地看卖。当因带着迄个迦南地上美好的果子，转到因中间的时阵，带来嘛是真大的惊吓。内面约书亚甲迦勒相信毋免惊，上帝会带领咱。总是因是内面上少数的迄两个人，因叫所有的人摕石头强要钉互死。咱通看到，因为因对上帝无信，互因伫旷野40年。后来咱看到，入到旷野时期，上帝同款咧照顾这个人，这个人看见上帝，却毋敢亲近上帝。因看起来就像咧同意摩西讲：摩西啊，你去上帝遐甲上帝讲话，上帝甲你讲啥物，阮拢听。事实上，因其实是透过摩西来拒绝对伫上帝的治理。咱通看到，伫约书亚接替摩西带领以色列人攻占迦南地了后，因开始过什么？因掠做对的生活。因通正直，毋过因嘛发现着，因无法度好好面对当地人对因的欺负。因看起来做成的是相信上帝，毋过因只是照着家己的价值观来生活。士师记内面记录的，做成的是第二代基督徒的性命。因做成的听了真多过去上帝的带领，因甲迄当作故事，因感觉因做成的做了解啊，教会拢咧讲遐，信仰的前辈拢咧讲遐，却因其实无认捌上帝。有时因开始，因感觉哎呀，安怎开始敬拜上帝？因会去参考民间信仰来敬拜上帝。有时大主大意，照着家己的方法来做代志，因为因感觉对着上帝的救赎是因通倚靠的，却因无法度理解要安怎军队上帝，所以因的生活一直背在内面。士师记内面，我常常甲人分享一个最重要的故事，就是内面有一个最重要的士师，伊讲：上帝啊，我若出去烧战。正赢，我回去就甲第一个为阮兜出来的人烧互你。你若对着圣经去看，你会注意到上帝非常讨厌人甲人做祭物烧互伊，却对着当时遐的其他外邦异族，
迄是对伫生命上大的尊重。你通看到，为什么这个士师伊会做这种毋对的代志？迄就亲像今仔日咱讲，哇，我足相信上帝，我想要为上帝起庙，改做起教会。我想要为着上帝做啥物，却伊做的物件，只是抄伫这个世代的信仰，却毋是上帝对伫伊的话语提醒咱。这个人安尼混乱的过生活，直到因挡袂牢，咱看到撒母耳开始咧王历代志，记录啥物？因希望有一个君王来治理因，甲因讲安怎做较是对的，安怎做较带来祝福。就算讲撒母耳提醒因讲，恁安尼会重新扣人管哦，恁本来独独去面对上帝，恁有真正的逃放甲自由。啊！恁若是希望一个君王来引带恁，恁会重新扣捆绑。因讲袂要紧，因为家己军队上帝伤困难啊。因只希望有物件食，腹肚会饱，生活规划。所以要安怎认捌上帝的话，回应上帝伤困难。所以因着军队这个君王，咱通看到。当因军队君王的时阵，因的下场就是去埃及管理是共款。君王有各种的方法，毋过这方法上尾啊，拢失败伫人的限制内面。咱通看到，因做想要透过君王来军队上帝，上尾啊却是离上帝愈来愈远。咱通看到，因军队君王一开始一个王，后来变两个王，一个以色列就分裂做两个国家，后来两个国家拢灭亡。咱通看到，当因无法度家己甲上帝建立关系，想要透过这个君王，迄就亲像真侪基督徒想要透过信仰前辈来连接伫上帝，迄正正是一开始有效，后来无采工，因为无真正跟对上帝的人是离上帝远的。旧约对伫智慧的文学、先知的这著作，咱通看到。上帝伫无共款时期对着人的提醒甲引带，只是咱若听伫旧约，咱通看见，咱因为人为着过去的错误，伤过惊吓离开上帝，所以就甲上帝的法则提升到另外一类的捆绑。做成的正人只要甲上帝的话种如法遵守，安尼就会得到祝福。重点就是祝福，却无法度真正对着上帝来得到讨棒，甚至当有人徛伫上帝话头前讲，这本经我会使解说哦，我解说较是真理哦，恁爱听我哦。咱通看到，当这样的人走出来的时阵，人常常把这种人、这样的人当作上帝的代言人。新约耶稣带来的讨棒，是除了伊家己正做迄个祭品，为着咱摆上，伊搁较带来是上帝恩典的心意，上帝话讨棒。譬如耶稣讲，安息日是为人设立，人毋是为了安息日创造，兼毋是互即个安息日的尊敬对着人有真正的讨棒的。因为迄个时，人甲安息日设立了。几百条的规例讲啊，你安尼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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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就是遵守安息日。到伫今仔日，听讲以色列人因伫安息日坐电梯的时阵，逐层人落开，因为安息日袂当有饲物件的动作。你会通发现到，迄种捆绑是新的捆绑，却看起来是对着上帝话的尊重，却无认捌上帝的心意。咱接续看到圣经内面四道行传，犹太人因为耶稣的教导对伫宗教内面的改革，因为逼迫，才会基督徒四线将这个祝福传到地极。事实上，保罗的批信甲正四道的批信，更较是帮助咱通有更较丰富的生活。内面回应起初上帝创造咱的使命，管理世界，更加互咱跳出咱家己的眼光，
互咱通经历甲上帝相同行的美好。然后咱会发现，毋只是伫圣经内面，甚至伫后来咱注意到咱历代先辈因的信仰的行道内面，咱通甲上帝相同行的历史继续咧记录内面人的错误，过去发生，今仔日搁发生。人的眼目只要一离开上帝，就失去了盼望，迄拢真做通常的代志。你有发现到无？当你安尼开始来看圣经的时阵，圣经毋是远远的物件，毋是远远的一本册，毋是古早人写的，是对着今仔日咱的生命重新反省非常重要的一本册，敢毋是咧？真侪人把圣经当作符画册，感觉我若加念几遍，会当避免这个灾难得到福气。事实上，你读圣经对你绝对是有帮助的，因为读到你的心里，上帝的话会对你讲话。总是伊毋是符画册啦，准讲伊是符画册，迄惊人敢毋是？有一个故事安尼讲有一个人伊的生活非常辛苦，伊长期祈祷，伊感觉上帝拢无要回应伊，伊决定要献圣经来敲找上帝的心意。伊献到马太福音27章，犹太将遐个囡仔ฮ็伫圣殿内面离开去吊死。伊讲上帝绝对袂希望我去吊死，紧献第二所在的经文，约翰福音13章27节。耶稣甲犹太讲：“你要做的，就赶紧去做。”伊讲：“无啊，我无要做啊，紧献第三位。”约翰福音19章，耶稣讲：“完成啊！”你若甲圣经当作符画册，你会发现非常惊人。常常有真侪教会伫过年的时阵，拢会分即个圣经的红包。我常常拢会提醒兄弟姊妹，迄毋是今年的运势分析，迄是上帝恩典的祝福，毋是你抽来讲今年我会过安怎？毋是啦。咱若知上帝话若安尼读，非常惊人；安尼读，非常危险。有人感觉圣经真个伫读真困难啊，是传道人咧研究的啊，是有兴趣的人咧读的啊。问题就是咱讲，圣经是创造天地的上帝，互咱美好的礼物。咱若是惊当借着别人的喙来理解上帝的话，就亲像婴仔，伊惊当食迄糊糊的物件，你无可能到你大汉去食迄吧？你会当得到一部分的营养，却当你愈来愈大汉的时阵，你需要更较完全的营养，你袂当兼食迄，迄是无够硬。互咱一遍搁一遍来真实读上帝的话，拄开始真侪困难的所在，牧师伫遮分享，迄个撇步就是看无就跳过。你先甲你看有上帝的故事看过一遍，看了一遍，好，咱来看第二遍。看了第二遍，你来看第三遍，你会发现到，当你一遍搁一遍读的时阵，迄个看无的所在，你会慢慢啊看有。因为一开始你毋知影上帝咧做啥物，所以你看一遍两遍，你大概知影上帝咧做啥物啊。看第三遍的时阵，你就看到上帝咧做啥物，是因为人做啥物，上帝免怎引带人。看第四遍、第五遍的时阵，你会发现到，这个先知因到底是咧提醒这个人做啥物。咱通看到，咱愈来愈清楚，照伫圣经内面，这个前摆因对咱的提醒，不管是诗人的智慧、保罗、雅各、彼得，甚至这个新约的信仰前辈，因帮助咱更较挖滚上帝，更较经历上帝的同在。愿上帝透过伊的话，家己来彰显对着咱。虽然咱真是愿意跟着伊，但是若无对着伊的话，咱会走偏岔去。愿意咱众人因为亲目睭看到上帝的工课，正做一个愿意甲上帝同工同行，互上帝国临在的上帝同工。愿意咱一做伙参与伫上帝国的创造，真正做一个将福音传出去的人。咱来祈祷，听阮阿爸天父，你是阮的主。
总是你讲的话，阮愿意听，却阮定定无时间看你的话。求你怜悯阮，求你激励阮，求你帮助阮，互阮对着你的话有更较深的热情，透过你的话去做，互阮有真正无共款伫即个世代的价值观。奉主耶稣的名祈祷，阿门。回应是信息第462首，上帝所赐活命话，请起立。
起哩。请坐。公道的事项记载伫旧报顶面。教会以上成全正信徒万民该做事，读经祈祷，委身服侍，彼此相听。公道有4点，第一点，求主的灵吸引阮，较无主的话语，求主帮助阮伫伊的话语中得到完全，便便来行拢总的好事。第二点，为教会集体代祷，圣淑会、陈德明、赖清光、王灵豪、陈秀阳、王世明、林以诺、杨志坚、李安娜、陈义军、林春基。第三点，为着5月10号母亲节感恩礼拜，青少年甲银发族的举办，以及5月12号银发族好厝边春节的一日游祈祷。第4点，为中东甲俄乌战争祈祷，愿世人转离家己的无知，独独仰望上帝的怜悯、慈爱、公义、甲和平。请同心压头来祈祷。亲爱爸爸上帝，今仔日阮正兄姐组织伫你面前谦卑敬拜你，感谢陈牧师透过今仔日信息，互阮搁一摆审查阮家己，帮助阮透过读圣经、读上帝话，成做阮生命中大养分。全感谢你，你是调阮出黑暗离光明的上帝。感谢你设立建成教会，互阮伫遮通做伙领受上帝的话语，得到圣神帮助、保护甲安慰。主啊，当阮逐摆为着教会异常祈祷的时，愿主帮助阮注心伫耶稣，为咱家己的十字架来跟对主。愿阮的性命透过真实敬拜甲服侍，渐渐长大成人，来彰显你的荣耀。主啊，阮将教会每一个兄弟交托伫你的手中，你亲知阮大人的需要，无论是劳苦、挂虑，也是软正，拢求你亲自来扶持，互恁得到安慰甲毋望。主啊，恳求主带领甲看顾阮教会一切事工，伫当中做大做主，互阮
每一个同工对当中经历着你的同在，甲你同工，互阮透过事工得到造就，彼此相听，做伙经历上帝恩典。怎啊为着现顶动乱世界，阮诚心献上阮的祈祷，为着活伫战争的当中的百姓，求你施恩怜悯，求主互骄傲的国家领袖看见家己有限，离开无知，转过头来追求你，互公义甲和平伫这地面实现。这是我免做伙用主所教示我的主祷文，同心祈祷讲：愿伫天的爸，愿你的名圣，你的国临到，你的旨意伫正，伫地里亲像伫天里。阮的历史今日互阮，赦免阮的过负，亲像阮也赦免过负阮的人。无伫带阮离地去，就救阮脱离迄个歹个，因为国、权能、荣光，拢是你所有。代代无尽，阿免。报告，伫报告的台先，咱首先来欢迎两个新朋友。第一个是红包马陈婉兰的后生，伊无写名，所以我毋知敢有伫遮。回去了，好。好，第二个是。几位姐妹黄静琪姐妹，伊对台中来，欢迎你参加阮聚会。好，待会请大家关心啊，请坐，谢谢。好，我本周的复赛甲后礼拜复赛，请大家来看周报。刷只报告教会消息，第一点。今日本主日是中会所定的校园事工奉献主日，感谢基督教会陈光胜牧师来分享，来代表教会感谢牧师。感谢牧师用真好的信息来造就阮。以前牧师今日前往基督教会教话讲台，请大家关心代祷甲奉献，支持大专学生灵性养成上的需要。第二点，去年度的奉献证明已经被办好势，伫月线过，若是也是公布啦，请大家来领取。第三点，5月10号是母亲节感恩礼拜。礼拜中有儿童主日学、青少年团契甲英法组后厝边的献诗，教会嘛有准备公益的礼物要送予大卫母亲。伫这充满感恩的日子，请大家邀请甲陪伴母亲做伙来参加礼拜，将一切荣耀颂赞归于上帝。团契消息一点。5月后礼拜六下晡3点，妇女团契聚会主理是正美长老。奉献密室若是错漏到的，请按干事来订正。以上。上营信息第513首，愿主赐福保护你，因是线，请牧师接导，请起立。圣神的大开力，甲咱众人三角直直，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。阿门。阿门。
济，未倒必回。